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5月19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67篇，箴言第2章第1节到第5节，使徒行传第15章第1节到第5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智慧的报赏。咱有一摆讲到智慧的主题，咱通常讨论是讲智慧是啥物，也是讲咱会讨论讲智慧就表示讲智慧有伊的好处，所以咱才会去鼓励讲着爱追求智慧。到底智慧的好处是啥物货？一般的人有人讲，点点是金，看破无讲破，才是有智慧。也有人讲，古早人有一种智慧，就是讲减讲话是宝贵的，点点是金。虽然强调的是点睛，无加讲话，但是呢，搁较重要的是讲，必须爱有智慧。看起来，这个智慧伫一般人来讲，是会通带互人有这个自我控制的能力，管会牢家己的喙，有真敏感的观察力。但是圣经的观点却是无甲伊共款。咱用圣经箴言25章第11节的经文安尼甲咱讲，伊讲你若讲话合宜，亲像金的苹果放伫银盘内底，讲该讲的话，无该讲的话就必须爱保持恬静。不但安尼，就是讲爱学习用这个耳孔去听，学习来听探智慧人的话。伫接续伫箴言25章12节的经文也安尼甲咱讲，智慧的人会责备对欢喜听的人，亲像金的耳钩，甲纯金的破链。今仔日的经文箴言第2章第1节到第5节，伊安尼甲咱讲：少年人着爱学习我的教导，毋通袂记得我互你的指示，着爱听明智的教示，明白伊的意义。是啦，着爱追求知识，着爱找求领悟，着爱亲像找求囡仔共款的热心，亲像超找宝藏共款的认真。那安尼，你就会当领悟什么是敬畏上主，明白什么是认捌上帝。智慧的好处就是认捌上帝，就是明白上帝的旨意，会通敬畏上帝。这是智慧的果子。所以呢，追求安尼的智慧，就会通得到对上帝遐来的赏赐甲祝福。这就是咱咧讲智慧的好处，还是修行，还是利益。箴言并且来提醒咱，追求智慧必须爱亲像在追求金甲银安尼的热切，安尼的积极。对另外的角度来看，智慧的价值亲像金，亲像银有真悬的价值。
值得人去追求甲拥有的。为什么咱讲敬畏上帝是智慧的开端呢？箴言第2章第6节甲咱讲，因为上主赏赐智慧、财物甲聪明，拢对伊讲出。智慧既然是对上帝出来，那安尼追求智慧是必然的代志，并且是必须要的。因为咱追求智慧，至少就离咱离上帝着爱会较近相看，离上帝着较近相看。得到上帝所赏赐的智慧，也就较加相看。有上帝的智慧的人，行代志就无容易受到情绪的影响，反倒会晓得用上帝的标准来思考，用其他的人的角度来思考。前几天发生伫加州Irvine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这个枪击的事件。这个凶手虽然是一个教授退休的，但是却无用智慧做伊思考的原则。伊伫遐懵懂，受到羞愤的引诱，掠做用暴力就会当达到伊个人的政治主张。结果伊犯了这个有计划杀人，美国的法律单位甲伊定为做受愤的谋杀。这个罪伫美国其实是非常严重的控告。另外，咱来看见乌克兰的战争的中间，苏俄的领导者普丁。以及伊伫周围中间遮个核心的将领，因基本上也有非常严重的问题，因为因无用智慧来思考、来行事，乃是用一种政治的私心来做决定。因安尼的做法是非常不智、无智慧的，是非常危险的。不但害人陷入去危险，也为家己带来极大的危险。亲像乌克兰的战争，互真侪乌克兰的人民来受到无辜的伤害。到现准时，苏俄的军队嘛在大败的中间，无有人伫这个中间来得到利益。咱伫使徒行传看到保罗甲巴拿巴，因捌为着这个约翰马可的人的关系，有真激烈的争辩。但是后来因就分开去传福音，因为因将焦点放伫传福音，所以因专心传扬耶稣基督国活的救恩的福音。这是真正智慧的开端，是上帝所欢喜的。如果用羞愤、怨愤来面对信仰，这是上愚妄的，并且嘛无法度得到上帝的赐福。咱对于初代教会记载来看，保罗甲巴拿巴用智慧来解决因中间的纷争，因选择专心服侍上帝，这是智慧的做法。也因为安尼，就互福音广传，互人人拢得到福气。
诗篇67篇，愿上帝怜悯阮，赐福互阮。愿你用仁慈款待阮，通互全世界知你的旨意，互万国捌你的救恩。上帝啊，愿世间人拢称赞你，万民拢学乐你。愿万国快乐，唱歌欢喜，因为你照公义审判万民，引带世上的万国。上帝啊，愿世间人拢称赞你，万民拢学乐你。土地有生产五谷，上帝，阮的上帝，赐福互阮。愿上帝赐福互阮，愿全地拢敬畏伊。恳求上帝帮助阮追求智慧，因为智慧是你所赏赐。敬畏你的人就要有福气，就要称做有智慧的。恳求上帝帮助阮，成做一个好的福音的同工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